好，我们继续跟各位这个研究讲解《楞严经》哈。那上一堂课呢，我们谈到了这个一切法、万法、诸法本无差别，只因我们的心啊起了种种的这个分别心而有所分别哈。那简单的来谈呢，它就是谈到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观念，就是谈到。心生则种种法生，心灭则种种法灭的观念哈，在上课前呢，再跟各位来做一个说明哈。心生则种种法生，心灭则种种法灭。谈到这一切万法唯心所现，万法。或者唯心造。包括我们所认知的山河大地，一切万物，都是由心所现。心生则种种法生，心灭则种种法灭。这个心呢，就是你的起心动念。你的心安住在哪里？那所谓的心生则种种法生，你的起心动念，你起的是善念，所升起的就善法。你起的是恶念，所升起的就是不善之法。所以心生则法生，心灭则法灭。心灭，这个灭是即灭，不染着，极静的状态。心灭则种种法灭，种种法这个灭，灭是即灭，不动的意思，就极静不动。生就是动，灭就不动。所以，当你心生心起了种种的念头，升起了种种的一个念头呢，那种种法，比如说举一个简单的一个我们的生活的例子哈，你对某一件事情很 care，你一想起，你心里就不舒服。比如你曾经骂过我，我一看到你，又想到吼、哦，你进前爱搞，没有尽快的那头，挨业了。其实事情已经过了，事情已经都回到原来的样子，都已经都发生过了嘛，就过了就过了。可是你那个内心的想法会起作用，就是不舒服。可是不知道为什么，就看到伊阿都会想那件代志，就看到都挨业了。心生，何以心生？眼对色，心就起作用了嘛。说你的心的所缘境，你安住在那里啊？所缘呢、啊？能缘之心对着所缘之境，能缘之心对着所缘之境。就是这个心，对了这个境，而就起了我们所谓的这个意识分别、认识的作用。这个事就是我们阿赖耶识，善恶之念就在这里就起作用了。所以我们要回到原来的这个，让这个心如如不动。何为心如如不动？心对境，
而能够不染着，此心为真心。若心对境一动，就妄念。不管是起善起恶，都是妄念。所以六祖慧能大师在教这个，当时那个将军叫陈慧敏，说：“我为法而来，我是来求法的。”请六祖慧能大师教他。六祖慧能大师就告诉他：“不思善，不思恶。当我们的心对境，会起善恶之分别嘛？咱修行最困难的所在，就是伫这个心对境，能不起种种的分别想。起不起种种分别想，又不能跟所谓的土木三十一样，像石头坐几天嘛，未想代志啊？不是这样。”我们的心是有意识分别，是有想法的，但是呢，所谓的不动摇是不染着。我们接下来要谈的是这个《楞严经》里面谈的很重要的一个观念，就是这个心对境。你对我好，对我不好，我们马上可以感受到嘛？啊，你对我不好，啊，你对我好，你对我友善，你对我不友善，我们心直接就对人直接就贴了一个标签了。合狼拍狼啊！第一印象动了嘛？有第一念，就有相续之念。所以咱讲话说回来，就修行的时候，你怎么找回你的真心？找回你的真心啊！待会我们谈到八环辩证，八环辩证啊，就是八环就是。四对了，啊，四对，啊，四对就是明暗呐，啊，啊，这个所谓的这个清浊啦，啊，啊，这个所谓的同意啦，啊，所谓的这个所谓的永，永跟通永，通就是通，永就是堵塞，哦，好，心对境，这个心呢，原来是如如不动的，可是当我们境一来。很多的因缘就改变了，何以改变？比如说眼睛看到外面的色尘，耳朵听到外面的声音，眼耳鼻舌身意对着六尘，能够如如不动，金刚乎啊，能够如如不动，那个如如不动是知道怎么做，而且又是以清净心相应。呼应到《金刚经》所谈的，叫“应无所住而生其心”。应无所住，应就是心对境相应的，无所住，不住着。应无所住而生其的那个心，方便说“应无所住而生其心”。应无所住当下那个心，而我们假名为说“应无所住而生其心”，是方便说，但究竟说本来就是。无所住啊，那我们就常常心对境就有所住，我们常常就在这个有所住当中哦，起妄想分别，起种种种种的法，这心对境起的种种的念，受心生种种法生，心灭则种种法灭。我们谈的善念，我们要心存善念，那个善念不是善恶分别的善念，那个善念是真心的意思。因为语言文字就没有办法把整个我们内心所要表达的修行的境界把它陈述出来，只能用现有所局限性的文字去说善恶。但是当我们谈善，相对有一个恶，但是我们谈的善念不是善恶对立的善。它是超越于善恶，超越于善恶的境界。假名为善，非实有之善。这个有点深度哈。我们常常在我们的思想观念当中，有好就有不好嘛，有好就有不好，就有好就有坏嘛，有善就有恶嘛，好人。
我们当我们在谈一个好人的时候，相对一个坏人所对应出来的一个好人。但就从一个佛法的一个修行角度来谈，从一个究竟义来谈，我们所谈的好人，假名的好人，在禅宗中公案里面都谈无事道人，无事没有事情，那无事不是有事无事的那个无事，那无事是什么？心无挂碍的，心无任何挂碍之心。那无挂碍，无挂碍，不是又不是那种懒惰，不会做代志，不会叮当，就是那无挂碍。有时候有些人把懒惰当成自在，就是这样，会错意。我做主宰其实是贫惰到要死的人，这是台湾的，这不是土话哈。这台湾的这他说的很贴切，就是贫惰。有些人我做主宰其实是贫惰，没有一位佛菩萨是懒惰而成就的。但是他那个自在是什么？我当我面对于一切众生，面对一切众众境界现前，心无所懒着，那才叫真自在。不管天气冷与热，我心情依然这么开朗。咱修行吼，有当阵啦，真正加些穿热天，你真正做恶仔的。尤其那日头卡晒了，哎呦，那五官了了做一关啦，歹修行啊。那个分别心来不来了？来了，不自在了嘛？谁让你不在？太阳阳光太强烈让你不自在，还是天气太冷，寒流来了，冷气团了，让你不自在？非也不是，谁让你不自在？心生种种法生啊。可是我们会说，我们是肉体是有感觉的啊。天气这么热，怎么会没感觉？一定有感觉啊！可是当有感觉，感觉就是身体色身。我们谈的眼睛是对色尘，我们的眼睛，我们谈的叫做刚那个经典里面谈叫见睛嘛。身体面对根身，面对触，哦，色身香味触法触接触，接触是一个觉，是一个知道冷热，天气的冷热你知道，知就是见之见经，知就知经，知道。但是知道的当下你不起烦恼心，真修行呢。禅宗曾经有这么一个公案，有老和尚，有一位禅师的，不是老和禅师，他修行境界很高，那里面的注重就想要给他冲敌，他到底有什么功夫？每天看看在打坐，冬天、夏天，他衣服怎么穿？他好像都未婚哈。冬天还是穿那个棉袄，反正他有什么衣服就穿了哈。夏天呢，穿棉袄；他冬天就穿夏季的衣服，反正他有什么衣服就穿。有一次呢，里面的僧众就想要给他冲低啊，当他在他打坐，有那个木板，蒲团上面在打坐，大家就想，哈、啊，他在打坐，哈、啊，你又打坐入定，对吧？冲低，把他抬起来，就那梗丢啊，那哈，抬起来，把他抬到庭院大太阳底下，还拿个棉被把他盖住，他依然如如不动，你生生力耶。在大太阳底下，还让他坐在那里，还用个棉被盖呢。大太阳底下，哎，一般我们大概棉被一盖就老鬼先哭光哈。那这位禅师呢，很自在啊，他心既然是这么的清净、啊，一点烦恼心都没有。我们光看到太阳的那种阳光强烈的日光照射之下，都不用在大太阳底下就起烦恼。他在那里，他既然可以任由阳光的照射，任由他人对他的种种的这个捉弄嘛，他心依然自在。当他离开禅修的那出定的时候，
他问他：“你是拢无神经哦？太阳这么大，天气这么热，你都没感觉吗？”他很简单回答：“哦，是这样啊。”哦，他知道了。啊，你拢无要紧，没有啊，就这样了，没什么、啊。我们很难去想象那个，他那个一无所知那种天气冷热。大太阳底下又盖个棉被，心不起的那个杂染，心对境不起分别，所以佛法是可以让我们做得到的，只是说你现在当下的功夫如何，不然你的心，我们的心往往就是心对这个境起了动念之后，我们常常都用妄心在做事情，用妄心，心对境，我们妄的是妄，妄念的妄，妄想心。我们就时常处于在这个妄念之中，所以心很难静下来。唯佛菩萨才是究竟用真心呢、啊。唯佛用真心对待一切众生。那我们当下就是，当我们心对境起了妄念之后。这个时候很重要，就是要有禅定功夫，自心一处，无事不办。所以为什么要修忍辱？你不修忍辱者啊，你心对境常常起作用，忍辱功夫不够不具足，你的智慧是起不了作用的。所以咱请古早拢有一句话咧讲，你搁做卡济功德，要砍你一盖生气啊，会修功德啦。火烧功德林，你虽然做了很多善事，做了很多很多事，可是你一恼怒之下，也许把你所有的功德全部给烧掉了。为什么？妄念一起就入生灭，就入生死相。你在做的当下很发喜，可是你没有办法撑过，何以撑不过？忍辱功夫不够。有些人好了好了，我这个做着了，可是还有蛮有，我都不爱做了。你说他之前做了有没有功德？有，但是呢？抵不了他当下的嗔恨心，被销毁掉。虽然有功，但此功 之力量抵挡不了嗔恨之力量。所以何以千万人念佛，少一人得度？所以各位可以 去从这个一些修行上去了解到，很多人的才华能力也许很好，但不见得很受欢迎。有些人看似傻傻的没什么能力，可是还蛮受欢迎的。可是这个世界就是有这种种种像，有些人看起来能力很好，真的能力很好，但不见得很受欢迎，不见得很受欢迎、哦、有些人看似能力并不怎么样，一般一般，可是还蛮受大家的接受欢迎。差异在哪里？都是在心法上。一个能力很强者，你一旦傲慢心一起，没有惭愧心，惭愧的惭，惭就是对自己，愧就是对他人。你假如对你做错事情，你连对自己那种惭愧的惭，那种惭啊，就是悔恨自己啊，我为什么要做错事情，责备自己，你会去责备自己，而不是去责备他人。愧是愧对他人，哎，我做那种有那种惭愧心的人哦，哎，他的修行境界会日日增上哦。有些人很有才华，很有能力。但不见得心量会宽广。一个惭愧心不具足者啊，他的心量绝对打不开的。在经典里面啊，称他的心量如针孔一般啊。我能讲脚等个啊，都要个算个心伤大呀哈，如针孔一般，尖啊，哎呦，那那天上的尖啊，打针的针啊。心量之小，跟大海之中
如一块浮木。我们的心念可以像大海一样，但是你一起执着计较，就像大海中的一颗一块浮木，那是不是举例就像一只针而已啊？真的啊！所以能力好者、才华具备者，但是心，重点在他的心。一旦起了傲慢，一旦起了骄慢，你的善念就会被稀释掉了。可有些人能力、才华也许一般一般，可他的心性、心量是非常的广大的，他可以接受、容纳种种不同的因身而去改变自己，愿意自我向上提升，自我要求。他的善缘也许就很好。那我们现在在这里要谈的是，当我们心面对镜起的这个妄念，所以这个时候为什么要禅定忍辱功夫？境界来了，你忍辱的功夫够不够？具不具足？忍辱功夫过了，你绝对可以用智慧去排除种种修行上的障碍。说为什么要忏悔？为什么要修忏悔法门？为什么要修忏悔法门？其实我们现在末法时代啊，我觉得最相应我们的，除了念佛法门啊，我觉得更受用于我们现在的修行是忏悔法门。假如我们现在忏悔法门，你没有办法使得上力哦，代表你这一期的用功啊，这一期生命的用功啊，障碍还很大。因为我们常常不容易啦，看到自己的缺失，很容易只看到他人的错失，不容易看到自己。因为你的心对境起了动念，你只是第一念之后开始怎么样起了分别，你忘了你第一念的那个原来不动的心。所以我更觉得现在的修行环境更适应我们的是忏悔法门，你才会去不断去找回真心。所以为什么要拜愿、要忏悔、要拜佛？拜佛很重要，拜佛于佛前拜佛，每天在拜拜，这不是在运动而已啊，在拜的当下，你看到自己的渺小，看到佛陀智慧的伟大，仰望着佛陀的庄严。佛陀佛像的一种庄严的圣像，仰望着佛陀的慈悲，那自己心生起惭愧之心。我与佛本来都是同一毗孔出界，就是心佛众生三无差别啊。我本来也可以成佛，可是我心佛已成佛，我未成佛。那你那个。惭愧之心油然而生，条件都一样，可是他先成佛，我未成佛，佛已成佛，我未成佛，那你会惭愧？你还有什么敢跟人家比呀？我能力比谁好？我闭上会出咖啡，师兄弟之间、同山道友之间，最容易起分别计较，何以故？就因为太接近。比较的更清楚，太远了没准，所以那个常在拜佛当下，那你才会看出你当下之心念。那你的心量要打开之前，你要先融入容纳你身边所有的一切。所以当我们要不断训练你心对境禅修，心对境要洗忍辱，忍辱之功夫一起定，跟慧就跟着来了。譬如说，就过去的种种的前尘影像，事情你发生过了，可是在你内心里面，它不断的会串习呀、啊，串习。那个力量会串习着你，一直影响着你，
那个人就是以前都对你怎样，以前都对你怎样，所以 你要打开你内心的那一道墙，那个无形的那一道墙打掉去包容他。如果没有相当之智慧啊，那一道墙是很巩固的、哦、有形的墙可以用机器可以打得掉，无形的那一道墙、啊、只有用智慧可以打得掉。所以可想而知，佛为什么要不断来告诉我们这些观念跟道理？心生则法生，心灭则法灭。所以我们要回到的是，心对境起的妄念，只妄念一起，你要知道起心动念。说为什么要我们要一直训练专注？哎，你现在的心在动摇了，你现在心在起什么念头了？在相应贪嗔痴，在相应财色名食睡，在相应什么？心里明白清楚，看住它，然后用智慧降服它。不然你那个第一念、第二念会接着而来，会很辛苦。所以你看住它的时候，哎，你会感觉到，当妄念一起，你专注的时候，它起不了作用，那妄念会消失掉。妄念一消失，你又回到你原来的什么真心，就回去了，就回去了，就八王辩证。我们上一堂课不是提到了这个所谓的课程的问题，客人就是来来去去嘛，那就是烦恼来来去去。主人就是一直住在这里，主人就没有来去向。那只要你把这个妄念这个来去向止息了，留下来就是真心。纵然心对境，你很清楚。所以对一切境因缘所生法，我说即是空，一名为假名，一名为中道义。那你才能够派得上功夫啊！我们不能一直在学习佛法上一直停留在那种很执着的那个所谓的那个习气呀、啊。我们称为分别我执。我们上一堂课谈的万法本无分别，是因缘心而有分别。因缘心而有分别、哦、所以呢，我们要回到我们那个清净的善念哈。这电脑安怎开啊？好，那一开始先跟各位来谈谈啊，我们这个心。所以我们现阶段呢、啊，刚刚谈到了现在的修行呢、啊，真的，我觉得忏悔法门很重要哈。忏悔法门是你真的愿意去转变，你想进步，你想改变自己的那个心呢、啊。不然你一直保留就是一直执着的你那个根深蒂固的那个执取心、哦、每天每天学习佛法，可是每天每天又抓着执着不放，那很可惜啊。所以我们不断的因为有佛法，我们不断的常常把我们的一些烦恼习气啊，会透过因为佛法的学习而然后导正。所以最直接的就是忏悔法门哈。好，那我们来接着来看这个经文哈。好，我们要谈到了这个，谈到了这个万法哈，本无分别嘛，啊，诸法呢，原无分别，原无分别性，则汝心性啊，各有所还。啊，因为心性各有所还，啊，云何呢为主？那云何？那到底那个主，所谓主？本来无分别，可是我们刚刚谈到了，一直刚刚一直在说明这一个观念了、哦。心对境起的妄念，
那妄念提止回去了，那到底主在哪里？云何为主？主就是谈那个真心，可是真心是看不到。这个就是佛法修行难在这个境界，不是用语言文字去说明的。心对境起了念头，那个妄念止息了，那原来那个真心在哪里？其实我们与佛本来都一样，都是一直在开悟。不过佛的开悟是持续，我们的开悟，我们的悟是怎么样？我们的开悟是什么？刹那短暂的，马上又起颠倒分别了。佛的开悟是持续不断的，他的觉念呐、觉悟、觉知是持续不断的，没有间断的。那我们就是现在可以开心，等一下可以闭明的，就是这样哈。我现在可以接受你，我等一下可能不接受你了。在佛的内心里面看一切众生，如同一指一般，无有分别，没有所谓的好与坏，一切众生都是他要度化的对象。就我们而言，好人跟坏人，我今天看到真可以哦，你敢该接近，你敢躲伊？噶，许龙公噶，你真的面对他在讲佛法的时候，你心里是起何作用？我曾经去请教过一位长老，他以前到这个监狱弘法，跟那些重刑犯在说佛法的时候，你知道啊，眼前这一些就是重刑犯者。你要跟他讲佛法，你内心可以对待他们是以佛性的角度在看待他们，还是说你们现在就是受刑人，我现在就是要教化你们？那个起心动念不同，那个讲出来的语言佛法绝对是不同。我虽然没有去过这样的一个弘法的经验啊，那我去请教这位长老，长老说真的，一开始去弘法的时候，而且这眼前就是一些重刑犯，卡靠秋考呀那种啊，就在你面前哦。你可以想象他们听法的态度会不会很真哦？他们绝对很不耐烦嘛，不如主游，搁要听你讲经说教，你叫面就总会知吧哈、哦？可是你要跟他说法，要说的要很开心，而且要说到让他能够感动。什么力量在支持着你？你跟他讲完佛法之后，他也绝对不会去供养你啊！你别以为这一场法讲完了、他们会给你多大的供养，没有，而是你内心里面如果看待他们，心生则法生哦。所以我去跟他请教完之后，回到我们自己的道场，我们去看到，我们都是。跟他们一比较起来，我们在各方面都还算正常者。在弘法的因缘对象当中，这个，因缘如何？心，你的心念又起了什么动念？全然不同。所以你要安住真心。所以佛陀可以以一因演说法，众生随类各得解。假如没有那份的真诚心呢，就真的不容易哦。所以就以我们现在来看，你看呢，在你周遭身边的人，跟你愈亲近的人啊，越容易起分裂。好、哦。可是我们又不能不亲近，又亲近又不能起戒裂痕，怎么办？就是佛法。啊，不你每天见面啊，你绝对在你的心中会让任何一个人，你让在他身上找到缺点。越是常接近者，啊、那个人讲话就不好听，那这也是缺点。啊、那个人呢、啊，能力太强了啦，哦，盖智慧我阿弥陀，这也是问题，会不会？
因为你能力太强，强到让我跟不上你，你让我有压力了，这也是缺点啊。哎，有些是你能力太差了，差到我真的不知道要做什么了，因为你都跟不上，嗯，这就是缺点了。这就是娑婆世界苦，就苦在这里。所以天真在接近的人，你心中真的只有念之在之，以法相应。不然我们很容易讲个话都三斤六当，这个语言要讲的如何恰当，那个又不是在演戏，那一切都是由心所生，你心中充满的都是智慧，所衍生出来就是智慧的力量。你心中无有法，你衍生出来不过就是在演一场戏，所以要做戏都很假啊。你看人家说，哎呦，我都演到你老爸在那演到国公的，那演戏你也靠这样，就是啊，佛法依然如此。所以在道场当中，在修行当下，我们要不断的就是要看出自己的心。所以为什么要多修忏悔啊？我曾经对你起恶念，对不起，我能够真诚的忏悔。我从现在开始，我对你不起分别心。我对你不起分别心，就是我对你用真心。那个真心，那份的真心，不是阿谀奉承的，那种真心是与法用法在交流，佛法就是智慧在交流的。啊，不然了，你讲一句，伊就读一句，你讲一句，啊，你唔是啦，哎呀，你安怎样啦？所以反复讲话哦，足弱的，我怎样做袂讲话呢？是啊，无讲无代志，愈讲全代志。我感觉佛菩萨是，拢免开嘴，用心法相应，目睭看着，知影要创啥。所以有时候伫这世间哦，伫这娑婆世界哦，无讲话佫袂使，啊，话讲伤济又佫唔袂使，为啥？这话有哪介弱啊？你看，咱较正确话，好多话拢改假咯。真的，有时候这样表达，他要跟你会错；那样表达，他要跟你转错，那怎么办？所以过去的这个九华山的救世师傅，就是一不讲话好修行啊。广贤老和尚住深山，那真的要真功夫啊！你别以为那个很好办啊。哎，我那来到山顶，拢卖讲话，想你们三点钟你就下山啊啦，拢无人跟你讲话，你嘛艰苦；人跟你讲伤济，你嘛恶杂。这个哪里哦？哎呦，没那么容易耶。话多了又不行，话少了你又矮又，那怎么那话多跟话少到底怎么拿呢？只有法用智慧。所以话不在多，也不在少，话在于有用。有路用较重要啊！佛就修行就这样，所以用佛法在交流，佛法在交流。我们《楞严经》里面的阿难，当时碰到危险，心里起的就是佛陀来救我。在最为危险的时候，想到的是佛，想到的是法。当我们一切境界现前的时候，你想到的是什么？你都要找我麻烦了啦，别人你都不要紧的，我你就是你就看我个未顺眼啦，反正我那做你都唔对啊。那个是妄念中的妄念，一直妄。你要找回真心呢。现在在楞严经，接下来要谈的是这个观念，是这个法，这个很重要。来，我们看。那到底何为主啊？主是谁？阿难言：若我心性各有所还，若我的心性各有所还，回到他原来的各有所还，就回到他原来的位置。若我心性各有所还，则如来说，则世尊你说怎么样？妙明圆心，妙明圆心就是我们的真心，我们谈的真心，圆就是原本来就具足。妙不可说，明就是清净，说妙明圆心，
云何无还？你们的页数在第几页？二五哈。妙明圆心哈，云何无还？众生的是来去来来去去转代志啦。啊，那修行人哦，有到迄个境界就无来无去了，无代志啊。你看咱一句话，你应过来应过去，两个搭水果，等你就相拍。有来有去啊！你应一句，我应一句，应一句，应一句啊！本来是细声细声，大声大声，大声大声大声，就跑起来啊！众生就是安那，啊，不是啊，啊，不是出去啊，跑跑，会得啊，就会修功定啦。我们谈的语言境界也如此啊，所以只要一有比较，就是妄念生灭。所以阿难就说：若我心性各有所还，那云何世尊你说的妙明圆心啊？世尊你说的妙明圆心，云何无还？既然心性各有所，为何真心无还？他不懂，不是只有阿难不懂，阿难是为带一切众生而问，也就是我们。所以有时候我们会错用人家的真心。好、哦，那是阿难就问了、啊：妙明圆心，云何无还呐、啊？哦，所以呢，他希望，哦，唯就是希望，唯愿呢、啊。唯就是希望，希望啊，唯慈哀悯，慈就是降临的慈，慈就是由上而下，哀悯为我等众宣说，为我不是只有阿难一个人，为我等众，所以我讲一个加一个等众，为我跟一切众生来宣说，为我们来说明到底妙明圆心无圆云何无还呐、啊？请世尊为我们说。这也要阿难能够问出这样的一个观念啊，不是，并不是很容易就可以问得出来的哈。来，他说了，啊，希望呢为我宣说。那佛世尊呢就告诉阿难了，啊，且如见我，啊，你看到我呢，啊，见我见经，见经就是要见性。心就是那个真心呐、啊，哦，能见的那个心呐、啊，哦，且如见我见经，哦，名缘此见。我们刚刚谈的身对触就是知经知嘛，知道感觉能热的知，眼睛所看到的外层叫做见经，就是见性。能见之性、啊、那个本性啊，能见之性。好，那就说了，见经名缘此见啊，虽非妙经，你看到了那个看到的当下，虽非妙经，看到的当下，比如看见明见暗，你看到我，你看到我，你分别我了。虽然这个不是所谓的见经真性，哦，虽非妙经明心，如第二月，就像第二月，第二月是从哪里？第二月，比如说我们的眼睛啊，我们眼睛假如你要那个有，哎，会有第二个影子出来嘛？会有第二，但是你要那个第二影子也是从你第一个影子里面怎么样引申出来的哈、哦？所以呢，他就提到了妙经明心啊，如第二月，哦，非是月影，不是原来的。月的当体，虽非月影，你也知道，你心里也知道。虽然你眼睛能看到我的那个，能看到的那个，虽非见经，虽非妙明圆性，哦，虽非所谓的这个所谓的妙明圆心，但是从这里你可以去看到，去体见到真心，它是存在的，就像我们眼睛。看到第二个月亮，但是这个第二你知道它有一个原来本质具足的，
这个明月。好，所以呢，他就提到如第二月，非是月影，啊，如应谛听啊，你应当仔细的听，今当是如。现在呢，要怎么样来宣示，来告诉着我们，今当是如，哦，今当是如，无所还地，哦，告诉我那个真心为何无所还地？无所还地，真心怎么还？如如不动，如如不动，还到哪里去？不，那就如如不动，何有所还呢？所以他要告诉我们，此道理在哪里？哦，此道理在哪里？哦，所以呢，师尊就跟阿难讲：“你仔细的听，我当月为汝解说，哦，为我们来解说哈。哦”所以阿难，此大讲堂，就这个大讲堂。那谈了这个大讲堂呢，也就说明我们这个整个的一个清净体。哦，此大讲堂，洞开东方，洞这个洞谈的就是门呐、啊，门开于东方，哦，门开于东方。哦，日轮升天，早上的阳光，日出了，日轮升天呐、啊，只有明耀。本来是黑呀，本来是这个黎明的时候是，哦，黑暗的嘛。那因为呢，早上的阳光，哦，太阳日升照射进来，啊、哦，所以他提到这个，哦，日轮升天，则有明耀，啊、哦，中夜就是凌晨半夜了，黑月就是十五。我们在诵经有白月、黑月，白月就是初一的，黑月就是十五哈。中月、黑月，啊、哦，所谓的云雾回明，到了晚上黑夜的时候，就又这个本来是明亮的，到了呢。中夜黑夜呢，又是黑暗的啦，就是明暗的一对嘛，明跟暗又一对哦，谈明跟暗一对哦。那一个譬喻呢，就是这个哦，所谓大讲堂，它就是我们清净体哦。这个门呢，向于东方，太阳升起来的时候有阳光，我们称为明。那到半夜啦，黑月。哦，没有月亮的时候，哦，或者所谓的半夜的时候，深夜的时候，又回到了暗，明暗。可是这个大讲堂还是如如不动啊，阳光来了是明，到了夜晚呢是暗，讲堂还在哈、哦，讲堂还是这样的一个意思哈、哦。好，这是要谈到《楞严经》里面最经典的第二个部分，就是最精彩的第二个部分，就是所谓的八环辩证。我们上次谈到七处真心，哈，心在哪里？在谈内外啦，中间啦，在这个无所着啦，在所谓的明暗啦，在所谓的表里啦，在所谓的这个虚空啦等等，七处真心，哦，已经破了阿难当时的执着。那阿难呢，现在又起了一个分别，哈，那现在要谈的是所谓的八环辩证。辩证心在哪里？师尊呢举了这样的一个例子，我们来看哈。好，所以呢，有一讲堂，哦，东方日轮升天呐、啊，则有明，哦，所谓明耀。中夜黑月，云雾，哦，回明，则复昏暗，则又回到什么？昏暗就是黑暗。户有就是门窗。窗户了，哦，户有之隙，就是这个空隙，哦，则复见通，这个月亮的这个或者这个阳光啊，哦，这个、空它是可以通透进来的，是可以透进来，哦，所以呢，这个户有啊、哦、之隙。则复见通，就看到了，
阳光透进来了，见嘛，看到通，见通。墙与之间，就墙壁，墙与之间就看到了什么？折复关涌，就是挡住了，进不来。用就是堵住，阳光就透不过了嘛。哦，你看了墙壁，阳光就只照墙壁，可是空隙呢，阳光可以照进来。好、哦，他举的这个啊、哦、这样的一个例子，所以呢，墙与之间折复关涌，分别之处，分别之处呢，折复见圆，分别之处，这个在分别当下呢，就看到这个圆。圆就分别相、分别心、分别想的时候呢，分别之处呢，折复见圆，玩虚之中，就虚空中，片是空性，虚空中一切都有这个什么，这个虚空中所有一切物都是空性，哦，所以呢，玩虚之中啊。片是空性，哦，预备之相，则欲昏沉。这谈的是浊，昏沉就是浊，惹惹了，我们就是黄昏啦、啊，夜晚的是浊浊，哦，昏沉。那沉寂，沉寂就是清净，哦，所谓的清净，这个沉寂念分之观，清净。就是浊清浊，所以它这个是所谓的八环，就是所谓的明暗、通融、同意，分别就是同意嘛，同意，然后呢清浊，就是八环辩证。一个大讲堂当中，一个大门，阳光太阳升起来的，让所谓从明暗。哦，从明暗，从通融，就阳光从空隙上照射进来，跟被墙壁给堵住了，通融。啊，那从通融之处又起了分别的同意，往、哦、虚空中、玩空中，跟你的分别想当中，还有浊跟净。哎，这个八个当中，那个这个大讲堂。所举例的就是我们清净体，我们谈的清净心。好，来，我们接着来看哦。他说：“阿难，汝先看此，你就好好的看此真嘛。诸变化，这一切的变化，这个讲堂当中，这个所有的太阳升起来，明暗通融，同意清浊的变化当中啊，哦，变化当中呢，哦，这个所谓的。”看这一切的诸变化相，无尽这世尊了。我现在啦，无尽的各环，把他们这所谓的啦，四对，这八个现象，各环本所，各环本所，把他们都归到他们原来的位置，就归还回去。明归到哪里？暗归到哪里？通归到哪里，永归到哪里，同归到哪里，意归到哪里，浊归到哪里，净归到哪里，都归完了，所剩下的就是什么？真心。好，所以呢，世尊就这么说了。哦，我今呢，各还本所，啊、哦，因处因就是他原来的地方，他从哪里来就回到哪里去。哈、哦，云何本因呢、啊？云何本因呢、啊？阿难呢？持住变化明，明，明，明从哪里来？阳光嘛，日光嘛。明还日轮，明还日轮。明何以为明？我们看到亮光，亮是什么？因有阳光嘛。太阳升天，明还于日，日要还于哪里哈、哦？这是禅宗的一个公案，这我们先不谈，这后面会谈啊、哦。明还于日轮，何以故？何以故呢？无日不明啊，没有阳光就不可能会有明亮嘛。
所以明还到日，何以故？所以他何以故？为什么？为什么？何以故呢？无日不明呐、啊。所以明因为怎么样？有日，所以明因属日。所以明这个明亮的明，是因为有阳光升起，有太阳升起，所以有明。所以明还归于日，回到日，好，回到日。是故呢，哦，这个所谓的明呢，它属于日，是吧？明属日，是故还日，回到日，哦，还日，哦，暗呢还于黑月，黑月就是没有月亮的十五以后呢，月亮就开始就没了哈。所以我们要半月双进，就白月黑月了哈。这是谈的黑月，就十五以后，慢慢的黑暗就开始没了嘛哈。没有这所谓黑月。啊，暗呢还黑月，黑月没有月亮，没有阳光，没有亮度了啊，还于黑月。通阳光的这个通照射进来，还你什么？户有窗户。哦，勇呢？还于强于挡住了，还于强于啊、哦，各回到自己的本位了。哦，勇呢？还于强于圆，还分别，完虚还于空，预备。还于尘，浊预备就是浊，还于尘，尘埃的尘，清明还于，哦，这个寂，就是干净清净的意思，还于寂，则诸世间一切所有，哦，这个他说此世间呐、啊，一切所有啊，不出。是的，这世间一切所有就是这样还，你就把它回原来该它从哪里来，就把它归到哪里去。一切世间都属于这么一回事哈，他就谈了一切世间皆出是的，是就是都是这样的一个道理了哈，叫做八环辩证，在我们这里谈的。好，我们就举一个明跟暗来说明就好。明他说何以故嘛，他应该他就举这个。明是因日而有明，明因日而有明，哦，因为有阳光，所以呢，明还于日，暗呢，黑暗的暗，暗还于黑月，就没有月亮的时间，哦，还回去就回到原来的样子，所要留下的就是那个真如不动的心。那世间就谈了，诸此世间的一切万物，皆归这样的一个道理，都把它还回去了，辩证回来，心在哪里？那这个意思是要举例，我们刚刚上一堂课谈到的，我们的心对境起了种种妄缘、妄心，妄心都回去了，回去了，回去了，回去，留下来就是真心。所以真心本来就无来去相啊，明是对暗而说嘛。明，当我们在谈明，明是为对岸而说。可是，当我们在看这个阳光升起的当下，有明明到暗，它就是一个因缘现象。可是明暗当中有一个如如不动的。你看，我们从早上到现在，从白天到黑夜，你有没有感觉到白天跑掉？晚上跑出来，他就这样一个现象，很自然。我们常常就是在这个很自然的一个现象当中，我们迷失了。我们就是在这个妄缘当中啊，又起妄心，从妄念当中又起妄心，就一直在迷失啊。一个觉者不迷失啊。我们为什么会迷失？就迷失在六尘当中，尘
我们心对境起了妄心，妄心就追妄心，一直追追追追追追，所以一直执着不放，妄念就很多。当你把你所有的妄念都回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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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留下来就是真心，就八环变真。所以明还于日，暗还于黑月，都各归本位啊，各归本位了。回去该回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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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他这里谈到世间万物皆归此类，都是同一个道理。来，我们来看哦。好，好，一切呢？哦，世间的一切呢？所有不出五识类。如见八种，这种八种见经，八种见经，见经就是你的见心，这八种你都看到了嘛？大门之间，阳光升起，有明有暗，有通有融，有同有异，有浊有净，所以这八种的见经啊，哦，见经明性，哦，所谓的见经。明性啊，当欲谁还？这个要稍微一种观想的一个境界哈、哦，在一个大讲堂当中，就是我们清净体，阳光升起，有明有暗，明归回去了，暗归回去了。他这里谈的你所看到的明跟暗的那个见经之性要归到哪里去？本无来去相啊。所以他在问这个道理啊。这个呢在禅宗一个公案，就是我们的六祖，不是六祖啊，达摩祖师跟慧可大师在谈求法。那慧可大师当时就去亲近达摩祖师，他要求法，他求法，他当时就问到那个心，那个安心法门啊，如何安心呢？达摩祖师就问了慧可，那你要我安心，你先把你心找出来，我再帮你安心啊。你先把心找来，我再帮你安心。你心找来，我再帮你安嘛。先找到心才有安心嘛，没有心怎么安心呢、啊？达摩祖师不是就在问这个慧可大圣？好啊，我可以帮你安心呐、啊。那你先把心找来，我再为你安心，我再帮你安心。当时的慧可大师就找这个心，心在哪里？明归回去，暗归回去，通归回去，永归回去，同归回去，圆归回去。啄过去，尽管寻心不可得。达摩祖师，那我已经帮你安好了。这个在整个的佛教的一个修行流传当中，非常非常的广，大家都知道的一个公案。可是用在我们身上，我们可以体会到，你可以用到那样的功夫吗？安心之道，寻心不可得。可是我们常常就是心就常常起动念，心生法生，心灭法灭，喜欢不喜欢，高兴不高兴，我哪欢喜我就对你开了，我哪不欢喜我就不理你。哎，你看那个心，就是那个心常常就是归不回去啊。所以世尊就在这里呢，就跟阿难谈，你看这八种见经啊，哦，明性啊，哦，这八种见到明性，当欲谁还呢？谁能还呢、啊、还到哪里去啊？能见之性还到哪里去？怎么还？怎么还？所以三堂课不是问到了，是阿难就问世尊了、啊、我们的分别心心性各有所还，和如来说的那个所谓的见性不能还，那到底是怎么回事？到归还到哪里去？这里世尊就从这里抓出了、哦、把这个道理把它呈现出来。所以这个所谓的见经明性当欲谁还，请问谁能还呢、啊、
何以故？何以故？啊，若还，若还于民，则不民。哦，这若还于民呢，则不民死。哦，无复见案呐、啊，你也看不到案呐、啊，因为你见性已经还了嘛，还了见民见案都是见嘛，都是看得到的意思啦哈、哦。这些话我就快了，你不这要有逻辑哈、哦。他说何以故啊？民回去了，案回去了，都回去了，八个都回去了。那个能见的心，要回到那里。假如见经之性、啊、回到民，就回到民，就是连案也看不到啊。可是你可不可以看得到案？可不可以？你那有对话，你看啊，咱无你拢吹鬼鬼啊，吹鬼鬼的帮来走落啊。啊，我知你听我听无啊，这个带了点禅的味道哈、哦。你我们觉得生活性。要么看明，要么看暗，那个都是见性，所以他无所还啊，他不动啊。明归回去的暗，我还是看得到啊；暗归回去的明，我还是看得到啊。见性还在啊，无所还啊。还到哪里？本来都在啊。暗来了看得到，暗走了暗我也看得到，明也好，暗也好，我只见性不动。明归回去，暗归回去，见性不动。懂吗？了解意思吗？白天来了，我也是知道；晚上来，我也知道。所以我们在打坐的时候，为什么佛来佛斩，魔来魔斩？妄念来了不理他，纵然是正念来了也不理他，没有所谓的正，就是专注。佛来佛斩，魔来魔斩，只见性不动。所以他就问了、啊：可以，各位可以看得懂这一段？若民、哦、若还于民，假如把这个见性还于民，则应该怎么样？不明死，不明死呢？无复见案，不明死就是你也看不到案啊，你看不到案，那你要看到什么？你去想，要么见民，要么见案嘛。民也回去了，也不能见到案了，那要见什么？莫名啊、哦、不是啊，他就是让你去。哎呀，假如回去的见性回去了，就不应该有见性了嘛，听懂意思吧？就是能见的功能不在了嘛，不在那见什么？见暗了、啊，见暗就是能见了、啊，能见你都说你能见的心是谁在见、啊？是第二个见吗？没有，没有第二心吧？因为在七处真心就有辩论过了嘛，我们的心只有一些心，不可能有第二心嘛。我们再回忆一下哈，不然这玲珑也是会宕机哦。我们就要举前面的例子。师尊就问阿难：心在哪里？心在内。若心在内，为什么看不到你五脏六腑？若心在外，为什么看不到我自己的脸？还有没有印象？这能眼睛它就妙就妙，你要把前面的那个要把它抓住哦。所以师尊在讲话绝对没颠倒啊，没小搞的啊，法如讲话该小搞啊，佛陀的讲经说法没小搞啊，念念分明。若心在内，心在内，心自然在内，能见内，也能见外，也亦能见内啊。为什么你的心在内，只能见外，不能见内？此见不圆满。阿弥又转了，心在外，若心在外。为什么看不到自己的脸？心若在外，应该我也看到外宾啊。你自己也看到内宾嘛？看你的目也看得到，可怜啊！所以心在外也不对，在内也不对，就这个道理嘛。若能见之性还归于明，回去了明，不明时也不能见暗呐、啊。可是你也看到暗嘛？看得到啊，所以眼睛正常者跟眼睛不正常者，我们谈的就是根尘坏掉了，但是他一样能见明见暗而已啊。正常的看到一切都是明亮的，眼盲者看一切都是黑暗的，都是见性，他的见性还是在的，就是他佛性，我们谈的这个见性还在的。所以师尊就说了：若还于明，则不明之时啊，
无复见案啊，虽明暗等，虽明暗等种种差别，虽然明跟暗这八种，他谈明暗就是 这八种种种的差别啊，见无差别，这句话非常重要。心对境，境有种种差别，心对境，此境就是我们刚刚谈的，有明有暗，有通有勇，有同有异，有浊有净，净有差别，此心此见性无差别，这我们谈的平等心、啊、我们要谈的应如所住而生其心的清净心，就是在这里来。我们知道有明有暗，知道心不染浊，每天都黑暗你也不要，都白天你也不要，为什么？不知道长时间休困啊，所以我们不能一天都站着啊，徛久嘛爱坐嘞，坐久嘛爱徛嘞啊。但是我们的见性清净心是不动，境虽有种种差别，心无差别。那这就谈了，师尊就这样告诉我哦，为什么不动的意思？哦，不动的意思，好。所以呢，见无差别，见无差别，哦。所以呢，在这里谈了，所以诸可还者，一切可以还，可以还的，一切可还者呢，哦，自然呢，非汝，哦，非汝，不汝还者，哦。他说能一切能还者呢，自然呢非汝、哦、非汝不汝还者，没办法还者呢，非汝而谁呢？那到底不能还的那个是谁呢？能还的当然 就不是你，能还的就回去了，不能还的非汝是谁呢？非汝是谁呢、哦、非汝而谁、啊、很有道理哦。明也回了，暗也回了，那个见性还在、啊啊、见性还在、哦、所以呢，不如还者非如而谁啊，不能还者不是你的不真心，不能是谁呢？所以呢，则知如心本妙明净，所以因为这样了解到我们的心本来怎么样清净的本妙，这个心本就原本本质具足的清净心，所以本妙明净、啊、所以为什么我们 会在经典里面提到，我们是因为无始无明的那一念无明而起动，所以怎么样妄念而起。我们假如知道那个无始无明，所以我们在学习佛法我们断的是有三种烦恼，第一个就是所谓的见思惑，第二叫尘沙惑，第三叫无明惑。见思惑是阿罗汉要断的，尘沙惑是菩萨要断的，无明惑是成佛断的。所以菩萨就没有所谓的无明，菩萨还有一分无明、哦、所以呢有见思惑，要成为阿罗汉见惑一定要断，见惑思惑是内心的想法，只有跟正念相应。所以见惑思惑断了是阿罗汉，菩萨要断尘沙惑。所谓的尘沙惑就是很多的种种的因缘，佛菩萨要去讲广学无明，就是很多不懂的他学了就懂，不是要去断他，是要去学习知道以后就不会不懂了嘛。所以菩萨广学无明，内明，内明就是本来就要功夫断烦恼的，你要真实功夫断烦恼，内明因明一方明、工巧明、生明、五明都会了。菩萨广学，我说菩萨什么？菩萨为什么他学习的时间会拉得很长？菩萨广学五明啊，为度一切众生，所以菩萨没有那个，没有那个，我想学这个，我想学那个，因缘如何就学。所以我在我们汉传佛教的大乘佛教的这个佛教的法师就这样，你看哦。我们常常
听人讲这三刀六锤啊。我们现在要三刀六锤也不容易哈、哦。就我们就谈三刀，剃头刀，现在给剃头刀嘛，真困难，拢嘛也电动刀。以前我刚出家拿那个哦，那真正剃头就安尼，哦，连皮拢啊削起来哈、哦。现在嘛哈、哦，时代进步了啦。哈哈重点是能够破相出家了哈。以前剃头刀要自己要剃啊，菜刀。进得了大了、哦、也能够出得了大堂，进大堂敲打苍蝇要会，进得大了要会煮菜，煮饭菜菜刀家刀，这家人要自己做什么靠存钱都请钱伯去做、哦、你知道自己要自己做什么，所以在以前寺庙堂口里面叫衣钵寺，出家人的衣钵要自己做，三的六锤，锤就是那个敲打苍蝇那些磬锤啦、木鱼啦、哦、等等之类的，所以要进得了殿堂、哦、也要进得了厨房。就菩萨广学我们啊，这我没得做，我没晓，我没爱、嗯，没有你选择的，以前只是一轮，该如何就如何，不会就学。不会就学，没有那个不会就跳过两个。我们现在说，哎，两边要卖咖啡用了，所以有时候想一想，好像还蛮慈悲的哈。但就从修行的究竟力来谈，你又害了他这一点不圆满，成不了佛。所以有时候很两难哈，有时候真的很两难哈。像以前的法师出家。寺庙我们可以自己盖啊，现在不行了、啊。我们想要自己盖，政府也不允许，因为你没有执照啊，你自己走出来出嘛，用没用啊？万一有状况，有公安问题，要算谁的哈、哦？所以他有法规，又不是我们不做，他有他的时代因缘背景的不同。但就从菩萨广学五明上来谈，你要懂。所以菩萨广学五明的，你看内明。你要知道怎么对治你的烦恼，就叫尘沙火。尘沙就是你要很多维系的，你不了解，你非得学。所以菩萨怎么肯轻视众生，包括连信徒一样啊。信徒要做啥，那不要做啥，一的时阵就是你的老师，你就非得恭敬他。你要请伊来做些啥，你个该大细声，无你去叫人做啊。道理是这样，你要客气、恭敬，他就那时候他就是你的善知识。所以你看善财童子五十三参，除了跟出家人学习，他还跟外道，还跟很多很多，只要是他的老师他都跟着学。五十三参代表就是广学无明。那无明惑呢，就是佛要成佛，就是连一丝丝无明都不可能有，无始无明都要断。无始劫以来的那个无明的力量一起，那个无明都要把它降服，就成佛要断。无明惑，所以见识惑断，阿罗汉境界；尘沙惑断，菩萨、圣者菩萨，我们当然是圣者菩萨。登地从欢喜地、离垢地、发光地、缘会地、南胜地、现前地、远行地、不动地、善会地到法云地，十地菩萨。每一地菩萨都是从布施、持戒、忍辱、精进、禅定、智慧，然后方便、愿、力、智，是波罗蜜成就，然后再进入无明惑断成佛。谈的是这个啊，这个《楞严经》里面后面要谈的那个破五十阴魔的那个，就是谈我们那个真心怎么把它找出来。好，所以呢。他说了这个，所以呢，则知如性本妙明净啊，你是本妙明净，如自迷闷啊，你自己迷失了，你自己迷失了。上本哦，这个受轮于生死中，
你自己迷失了，又受身受就是感染，哦，到这个生死当中去轮转，哦，本受轮于生死，就是轮回于生死，是你迷失而在生死当中轮转，你一直抓着妄念在计较，你就会很苦啊！你跟谁有仇恨啊？事情都过了，你为什么还一直跟？我不想被盖恭维，我下面哦，因为哦，忘了盖恭维哦，一直弄安乱乱。你看，我们就常常又回到那个，我们很难对一个人有那种成见的时候要打破，那真的是你不行动地，你真的很难了、啊。我不想被盖恭，那盖恭的啊，那个，可是那个我们知道那是妄心哦。难就修行，难就难在你要突破这一点，我不能对他有这种妄心之成见，你要看待他是佛。那真的是金刚悟哎，能言经，所以开悟在能言，有道理的哈、哦。开悟在能言，真的是开悟在能言，真的是能让你开悟的啊、哦，那真的是能让你开悟的。好，所以啊，他这里谈到，哦，是我们怎么样这个迷闷丧失了，丧失了，在这个本上丧失呢，受。轮回于啊，轮于这个生死当中啊，所以呢，常被漂流啊、飘溺、沉溺，就沉迷啊、沉溺、飘溺，所以长久来在生死之间就沉溺了，沉溺在这个迷惘当中啊、嗯，沉溺在这个迷惘当中。是故，如来世尊啊说，我们这样的一个众生啊。可怜悯啊，可怜悯啊，他这样子，这众生愚痴啊，说佛陀啊，看到众生这样可怜悯者啊，所以那个怜悯啊，那个怜悯是有一种知道众生之愚痴，说佛又要去教导我们，这个所谓的怜悯呢，又一种像妈妈在照顾孩子，你那唔把你用，你会很耐心的去教他，一次不懂。二次、三次教，让他懂，教到他会。佛陀的说法49年，不断的就是希望众生能够离苦得乐，能够有智慧。所以我们要能够呢，都能够与法相应，这才是重要的啊，这才是重要的哈。好，再来，他说：“可怜悯者，阿难言。”我虽然了解此见性无还，我虽然了解此见性无还，明可归于日，暗可归于黑月，我知道，但是此啊，他说呢，我了解此见性无还，不可还，那云何得知啊？那到底怎么知道？你怎么证明见性无还？见性无可还，那怎么证明啊？就像有些人问我，你说能成佛，那你告诉我佛在哪里啊，你告诉我佛在哪里，让我看一看，这就是这种问难了。佛在哪里啊？佛在哪里？佛在心中，你看在哪里啊？在什么？看我。就像有些人，你要让我相信佛法，你就先告诉我佛在哪里，让我看得到，我就愿意学习。其实就是这类似这种问难哈。那阿难呢，就反问了佛陀。我也知道这个道理，哦，此见性如幻，那云何得知？到底是怎么知道？哦，云何得知呢？是我真性，如何得知是我真性啊？好，这个时候呢，我们看佛陀的智慧怎么告诉阿难。佛就告诉阿难啊，佛今问汝，佛回答问题呢，不是直接说佛就在哪里啊？怎么得知的？不是，佛就先问他。在问的当下你会去思维嘛，所以当有一些问题的时候我们自己要问，有问你就会去思维。我就问了阿难，哦，我今问汝，哦，今汝未得无漏清净，你现在还没有得到无漏清，阿难那时候是什么境界？还是有漏的出果，无漏的是阿罗汉，汝得哦，汝未得，你还没有得到呢。所以阿罗汉，你看的见识惑都断，
如未得无漏清净，啊，成佛神力，啊，成佛就是什么？这个仰仗的佛的神力啊，这威德力啊，见于初禅，得无障碍，你仰仗佛之神力啊，就威德力、神通力、威德力。因为阿难当时呢，还是未得到所谓的阿罗汉之境界。那阿罗汉之境界，当然他就有自己的大神通力哈，但是阿难还不是，所以呢，他是仰仗佛的这个威德力啊，仰仗佛之神力啊，见于初禅得无碍，而阿那利，他这里要谈的阿那利。是天眼第一阿那利，他肉也是坏掉的。阿那利呢，见阎浮提如官掌中，我们在看阎浮提，没有办法看得这么清楚。阿那利在看阎浮提如官掌中，这么就是在看掌纹这样这么清楚啊。天眼通，他是天眼第一的，哦，所以呢，佛就先。问了阿难，如未得无漏清净，就阿罗汉，你现在可以看到这个从初禅的境界可以看到，此阎浮提是仰仗佛之神力，不是他自己本来就可以嘛看得到的。但是阿那利尊者呢，他肉眼坏了，肉眼坏了的痴迷啊，但是他看阎浮提如在掌中这么清楚。如在掌中这么清楚，看见物体是天眼打开啊，就天眼打开哈，啊。像我每天呢，在我们桃园莲社的坛城，在绕佛，我每次呢，就让我看到这十德尊者，我都觉得很感动哦。那种感动就是，你看啊，从这个从我就绕佛的，这个在绕这个坛城，从这个大迦摄尊者啦、舍利佛啦、须菩提啦、优婆离啦，这个迦瞻连啦，绕过了阿那利啦、罗诃罗啦、富罗那啦、目犍连、阿难，每次到看到他们，就觉得都是各个第一，都是在佛的威德力、佛陀注视的因缘而得以成就。很，我觉得能够出世在有佛法的地方，真的要很有大福报，又能够出世有佛注视的，那真的是各个解脱。像罗诃罗密行第一，富罗那这说法第一的，像阿难，像我们现在这经典谈的阿难，也都是在佛陀的座下能够多闻利益哈。啊，那这里阿那利尊者呢是天眼第一，见阎浮提就见整个世间，阎浮提就整个世间，这个世间如掌中，哦，如掌中，哦，如掌中阿摩，哦，阿摩为果，就像掌中的这个放了一个，就看着掌纹这样，就像手上拿的东西这么清楚，没有障碍，没有障碍。他那是这种没有障碍，好，所以呢，诸菩萨，一切菩萨等啊，啊，见百千界十方如来穷尽围城，啊，清净国土，哦，无所不属，就是都看得清楚，啊。但是众生呢，动是不过怎么样分寸，众生你看就不过就是前面的，这谈的是一个境界了哈。好，他用这样的一个较量功德，我们谈的较量功德，较量就是比较之下所呈现出来的。阿难尊者本身当时是出国，没有办法看到整个的世间，是仰仗佛的神通力才看得到。无碍眼，阿那利尊者本身就是天地，他可以看到整个世间。诸菩萨可以看到什么？这个所谓的清净国土，百千
哦，这个所谓的国土。那佛呢，百千国土还是有尽的哦，还是有量的。佛呢，一切如来呢，能够怎么样，则能够穷尽，穷尽就是遍一切处，无有障碍，穷尽一切清净之国土，无所遗漏啊。所以佛佛道统，唯佛与佛能证知诸法实相啊。他说呢，凡夫众生啊，不过就只是眼前的这几寸远的地方而已哦。啊，我起来又整卡回来讲个，跟这古雕来的恶古堡啦，就是看的就是这样而已啊，打不开啊。佛的智慧心量境界之宽广，从阿难尊者、阿那律、菩萨、佛一较量之下，佛看一切众生的心啊，那看一切清净国土无边际。我们在无量寿经，当时的释自在王如来不是要给法藏比丘，当时是一位国王，也叫法藏，为了让他看尽整个的200多亿国土，用他的大神通力，让他看到一切国土。然后呢，法藏比丘呢，在用5劫的时间呢，来发愿成立一个最庄严的十方世界阿弥陀第一的愿力。所以无有痛苦，只有极乐，又在发愿。就是在王如来用于他的大威德力，让法藏国王呢看到所有清净国土，仰仗佛子威德力。那威德力是来自于他的心性智慧所展现出来的智慧。我们现在的修行呢，那就马上半神通啊！我们现在手机都可以视讯到国外啊，半神通。我们所有的半神通啊，其实都是外道的哟。禅修禅定本来就供外道。假如你所有的一切，若不是跟法、跟正法、跟智慧相应，可能都入为魔，就是一念尽性。所以要从信心开始。那谈到这里呢，世尊就是要告诉阿难，阿难就问了：见性无所还，怎么知道啊？佛陀就反问了：我问你，你还没有得到无漏智慧啊，你怎么可以看得到世间无障碍呢？是仰仗佛力啊，阿那力是可以靠自己啊，看到阎浮提的诸菩萨是因智慧可以看到十方百千万亿国土啊，佛是可以穷尽一切国土啊。所有的那个见性智慧展现出来了，而不是从凡像凡夫所看的，你用凡夫之心要看菩萨之心，看不啦。好，我们这个敲磬了，要下课了，下个礼拜再谈。这是八环辩证，楞严经最精彩的两个部分，我们就讲完了。一个叫七处真心，一个就是八环辩证，证就是真心。好，我们回向，合掌，愿以此功德，普及于一切，我等与众生，皆共成佛道。下课，好。